朋友大家好，欢迎你来收看 Formosa 音乐厅，声声拢好听，为你带来好心情。今日要和大家来分享的主题是台华语歌谣的族群融合。传统的时代歌谣的创作者并无记载，靠着口耳来相传。每一个人都是歌手，没有商品的出版，也没有歌星。那个时候，这歌谣中间所反映的族群融合的像，是在这生活交流中间自然来形成。所以在这个台湾定经历史上较悠久的原住民音乐，自然就成做河洛甲客家歌谣介重要的因缘，甲着基本的元素。1930年代，台湾进入创作流行歌曲的时期，歌谣的产生上重要，伊的目的就是伫创造商业的这个利益啦。在这个时阵，消费的人口占绝大多数的这个河洛语系，自然成做台湾流行歌曲的消息对象，甲着主流啊。同时，除了传统的民谣，河洛语系歌戏，甲着南北管等等，这些戏曲的音乐，也变成了创作流行歌曲的重要的元素。1946年去日本学习音乐的台南作曲家柯照，伊就甲作词者郑志峰合作了一首《南都之夜》。伊以台南公园甲着运河做背景，写出着当自由恋爱风吹入这个府城时阵，青年男女小酒出游啦，合唱恋爱歌迄种的情景啊。我爱我的妹妹啊，害阮空悲哀。彼当时在公园内，啊怎样你甘知？看见月色渐渐光，有话想袂问，请妹妹你想看卖，啊艰苦你甘知？南都之夜经由唱片的出版，果然风行全台湾，也建立了柯照在台语歌坛头顶的声望，甲着地位啊。在1949年，为中国迁移来台的军民，当时被称作外省人啦。强烈实施着戒严国语政策，甚至掌控这个媒体，迄时。国民党政府当然也真了解文宣的重要性，
就应用伊的影响力啦。在1959年，由香港电懋影业公司拍一支《空中小姐》的这个电影，用讲直接也是间接来行销，占用国民党政府掌管台湾的美好成果的了。剧中的主题歌《台湾小调》，就是由扮演空中小姐主角的果然伊所演唱的。伊的曲调完全是借用着当时红满半边天的半边天的这个蓝度字啊。我爱台湾同胞啊，唱歌台湾调，海岸线长山又高，处处港口都闪耀。四通八达有公路，南北是铁道，太平洋上最前哨，台湾曾报道。四季丰收蓬莱岛，农村都欢笑，白糖茶叶买买好，家家户户吃得饱。凤梨西瓜和香蕉，土产吃不了，不管长住何处到，同生齐瓜摇。山上如云霄，西螺建大桥，乌来瀑布十丈高，碧潭水上有情调。这也妙难，那也好，什么最可交，还是人前龙日角，大家心一跳。在政府的协力之下，台湾小调也兴起一时。虽然这首华语歌曲的出现，带来有相当的文宣的目的啦，但是也和一般华台语的民众认为对去认识啦，哦，对方的文化，用讲扭紧着彼此之间的这个距离啦。在这个国民政府强力管控媒体、严格执行着国务政策之下，虽然在校内底未使讲着母语啦，当时恒春地区满洲国小的校长詹新德认为《恒春大同调》是一首好听够意义的歌曲，啊，就安尼予伊消失去。也实在是真怕算了，只好配合了政府的要求，不得已将这首歌本来是河洛台语的大同调，改编作华语发音的《光荣歌》。一年容易有春天。黄土播种的满天边，田里秧苗又绿绿，家家户户铺丰年。最后这首歌甚至被编入了国民小学内底的音乐课本内底做教材啊，全台湾的国小学生差不多拢认识到这首歌曲啦。东林何处上山岗，西林甘牛下祠堂。
哥哥的天沙播种，汗珠如雨满衣裳。另外，值得咱注意的是，这个曲调伊上个早本来是原住民的曲调，好多人用台语改唱作台东调啦。然后由客家节的音乐老师甲改编作华语的《光荣歌》，这等于就是四大语的族群共同参与的歌曲咯。欢迎继续来收看《Formosa 音乐厅》，声声都好听，为你带来好心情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台华语歌谣的族群融合。1960年代，当媒体管控更加严格，压缩了乡土歌谣出现伫媒体的机会。这时，唱片公司为了生存，穷则变，变则通啦，把原声风行伫日治时代的台语歌《悲恋的酒杯》改写作华语的《苦酒满杯》啦。《悲恋的酒杯》是1936年由陈达儒甲姚赞福合作而成，陈达儒的歌词描述着失恋的人会看到别人饮酒是爽快合欢的，自己是失恋超欢的。别人捧杯爽快地合欢，阮捧酒杯痴心是失恋。世间几个亲像阮这款，哎呦哎呦，爱是目屎甲草烦。叹自恨，看破了当初，吐开无奈，一杯又一杯，不管人笑，酒醉倒在地，哎呦，哎呦。谁知阮为啥问题？这首由姚赞福所写的正台湾味的旋律啊，深深打动了台湾人的心。带着酒气，明日定定红，无得不是贪着烧酒香，看破了世情，一切像眠梦。哎呦，哎呦，第一次惨。失恋人，1967年，这首《悲恋的酒杯》为着要突破着台语歌受媒体限制这个障碍，由作词家甚至伊添上华语的歌词，歌名叫做。苦酒满杯了，人说酒能消人愁，为什么饮尽美酒
还是不接触，别的反应总是梦中人，何处去寻找他？我还是在镇上苦酒满杯。我说酒更添人愁，为什么分不清楚是烈还是酒？塞边裂痕总是不会干，让它去裂旁头，我还是在镇上苦酒满杯。当时这首苦酒满杯啊，不堪不但是掀起了全台湾的热潮，也消息到香港、东南亚，甚至琉球等地啦，创造消息的这个佳节啊，甚至引起到当时歌曲审核单位的关心啦，被认定讲这首歌是灰色个暗淡，禁止伫媒体播出啊。还有甜蜜，也有苦上愁。酒和人生总是分不开，让我去沉醉吧，我还是在镇上苦酒满杯。比如呢，这杯虽然因为商业的目的改编成这个华语的苦酒满杯，但是对今就对了，嘛要是这个政治干涉文化的扭曲现象。不过就一般的歌谣听众来讲呢，透过苦酒满杯的流行，台湾味的旋律也渐渐成做外省族群所介意、所认同的曲调咯。在1993年，苏贞昌担任屏东县长的时阵，知影我常常去恒春咧做这个民谣电影调查，拜访真侪这个民间的艺人啊。伊就邀请我为屏东来写首这个歌曲啊。迄当时我感觉讲，这是一个真有意义的代志。我就取用了屏东地理的特质、气候、物产、历史甲人文等等的特色来做素材啦。写出着屏东人热爱家乡。把屏东当作一生永远的故乡，这种的热情和认同感。在这个歌词方面，为着象征多族群融合的意涵，我巧妙安插一句华语：“屏东是我们的家。”然后把阿文道当个台语的这个文卡，阮的希望拢一家啦。哦，甚至呢，把屏东这两句用台语、客语、华语和原住民语四种语言来个表达，吼、哦，这个在曲调方面，我运用了恒春民谣中间的这个拉调式五声音阶，甲着伊的习惯音型啦，塑造出来在地精神甲着风格。
所以咱就做伙来欣赏一首屏东的新歌谣《屏东是咱岛》。在三面海，落山风在吹落来，田青水人实在，美丽乡土屏东好所在。屏东是我们的家，啊，滚的希望拢一家。屏东是咱的岛。心中的日头，屏东啊屏东，屏东啊高，啊滚来屏东是咱的水红豆，青粉卵在葱仔头，古早的名叫阿狗，子孙路变到阮的岛。屏东是我们的家，啊，阮的希望拢一家。屏东是咱的岛，予阮温情深搁加。屏东是咱的岛。1997年，由外省族群的后代，长期住伫美国的陶喆，伫自由的意识。严重台湾旋律的基础之下，将日治时代的名曲《望春风》应用了阿卡贝拉，甲着 R&B 的唱法，重新改改编，甚至搁加上一段华语的歌词，成作一首台华语共存共赢的歌曲啦。同时也引起部分族群的华语世代新。热调啦！近几年来，台语歌曲中间掺华语的情形相当的普遍，这种情形可能一时未变作流行歌曲的主流，却也算是讲反映现代华台语混融的一个社会现象咯。欢迎下礼拜同这个时间继续来收看《Formosa 音乐厅》，声声拢好听，为你带来好心情。